亲爱兄弟姊妹，真感谢上帝，我有这个福气甲机会，而且和咱来敬拜主。我要用生命教育、行甲行动，和咱做阵来做敬拜。我是一个牧师，我真细汉、真少年时就做主日老师。今仔日咱所读的这两段经文，甲一个诚侪教育者，也有一个真深的关系。当我看到这个教律法的先生来问耶稣，所以我时常注意这段经文。一个诚做老师的人，伊安怎和一个老师会对话？这个教律法的先生伊来问耶稣，耶稣互伊的回答，互我真深的一个思考。诚做老师，诚做传教者，诚做伫教会内面时常会提出教育即款的观点人，伊要安怎来对经文来做一个学习？因为主耶稣甲伊讲，你回答了对，你安尼行，就会得到永远。经文若写到遮，咱今仔日也读到遮，就下课啊。但是即个教律法的先生来问耶稣。了后，伊得到这个答案，但是伊甘愿竟然阁问，安尼我就怎样做？先问讲，我著安尼做才会得到永远。阁来伊回答，真心真实真灵，请主你的上帝，阁会听出你亲像家己。耶稣讲，因为耶稣甲伊的一个互相的对答，非常好的一个教学法。有时咱会定来讲，咱是教学生。但是耶稣用的是一个问答、问答、问答、问回答、问回答即款的方式。我感觉主耶稣有真柔软的一个心来面对、来问伊问题啦。伊嘛有真好属天的智慧来回答即个来问的人。所以咱今仔日通过即两段经文，要来思考三个问题。头一项，主耶稣要提醒这个教律法的先生，甲伊身躯边的学生，每一个人，就是学生甲老师，拢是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存有。意思是讲，每一个人拢是主耶稣所重视的宝贝。人是啥物？咱人要安怎会通？真深刻来明白家己是尊贵的，同时也明白家己是有限的。伫主耶稣伊所提醒的，咱人伫上帝面前拢是独一宝贝。这7-8年来，我伫总会服侍，对2005年投入特别是除了咱的基督教教育、咱的主日教育、儿童青年一直到成人咱的教材出版，真侪时间嘛咧做主日老师的培训，到台湾各所在。拄则长老问我讲较早毋知捌伫对牧会安尼吼，有8年的时间拢伫台湾各所在走。前捌伫7星中会的中华教会牧会，即个过程。特别第一项是基督教教育，第二项因为咱台湾伫1997年发生真侪杀人的事件，后来政府提出一个方向，让咱台湾实在需要尊重性命、珍惜性命即款的教育，所以提出2000年时有做性命教育。真无彩，咱的政治人物。起落的时阵，即个代志已经可能政府无遐尼强调，但是颠倒伫教育界、宗教界，咱基督教、佛教，拢还阁有持续伫校园做即款性命教育。迄个时阵有真流行一首歌吼，我毋知影咱在座人听过无吼？你是唯一吼，你是独一的吼，就是世界有你真美好。没有人能像你。这首歌吼，足流行的，大家听着首歌拢足意义吼，足舒服的，因为你是
你是独一无二的哦，你伫上帝眼中宝贵，世界上无人甲你一模一样。真侪人听到这首歌会感动，因为无毋对，伫上帝的眼中，吼，咱是唯一的。人讲这个素文断起来吼，每一个人拢无共款。上帝创造奇妙，嘛有人因伫艰苦的中间，吼，有囡仔真细汉，伊的家庭无法度互伊真完整的照顾，所以这囡仔艰苦，当伊听到这首歌，伊知影讲，有一个上帝无甲伊放散。主耶稣伫即个所在要提醒即个教会的先生，伫因的人办中间，因有富着，因身躯边还佫有其他的作为。人要安怎来看重家己受创造迄个尊贵？人要安怎会通认捌家己嘛是有限的？上帝的无限，要来甲人的有限，带伫咱的中间。所以人需要人讲跨越边界，超越咱家己的限制。要安怎超越家己的限制？因为咱人较容易看咱家己吼，咱家己的家庭、咱的兄弟姊妹、咱的教会、咱的社会、咱的国家、咱的族群，即款的限制，对耶稣来讲，耶稣伊要爱教入来的先生面对一个问题：犹太人因捌有真好、真强的一个国家。咱知影所罗门王，伊伫当时伊的财富是迄个时代第一的。但是伊这个人，因无照上帝教示，因无尊耶和华做独一的上帝，所以因的国家灭亡。灭亡了后，因天靠来甲上帝求，因为因当时的精英拢互人掠去到巴比伦。掠去到亚述，掠去到异邦，所以因求上帝，互伊会通够转来到因家己的国家，会通重新起造因家己的城墙、因的圣殿。70年了后，上帝才会转去到因的所在。所以因转去重新起城墙的时阵，因就开始真认真恢复读圣经，恢复因的信仰。所以因非常的强调经文的解说，因遵守上帝的话，直到教入法的先生，因伫因的中间所教，互因会通遵守。所以，这个先生，用咱即摆眼光来看吼，伊是博士吼，博士，因为伊会通教人读上帝的法。所以耶稣要安怎来提醒伊？当伊问讲治水是我的厝边的时阵，耶稣爱互伊知影，你爱超越你家己有限的迄个眼界，超越你家己所设立的迄个墙围啊，迄个边界。我举一个我家己厝内发生的代志。我的阿嬷几年前100岁，上帝才甲伊带来。所以伊90几岁的时阵，我的爸爸妈妈嘛7岁走，所以有一届我阿嬷半暝吼，伊为着我甲我妈妈吵吼，伊起来厕所，然后呢，伊看到迄温水管吼，迄线吼已经落来到安尼剩一丝啊吼，咱知影即摆温水管拢插电的吼，阮阿嬷想讲安尼会打去吼，好，伊家己就去灶骹吼添水，倒个温水管。安尼出入的时阵无张甜吼，然后转一倒，好佳哉拢完吼，毋过腰吼迄棍吼，逼一顺。阮兜的人就紧张吼，因为阮阿嬷是阮的宝贝吼，阮就找一个泰国来的姊妹来陪阮阿嬷，暗时吼甲伊困，较袂安尼半暝伊安尼为着无爱阮爸爸妈妈吼半暝起来吼，互伊吵着，伊足疼惜吼，伊家己的囝儿。媳妇伊的孙安尼，所以这个姊妹呢，就陪伊。无拍算，这个姊妹才无来偌久。有一日，阮阿嬷发觉讲，伊身躯敢若无啥好势，就去我家病院看医生。结果伊家己去吼，转来吼，甲阮爸爸讲，医生说吼，爸爸吼也要跟我去，妈妈也要跟我去，他说。医生说叫你的主人来了哈，那主人爱来了。
啊，阮爸爸、阮妈妈第2摆就改去。阮妹妹是即个过程敲电话甲我讲，哎，大姐，真麻烦的吼，即个人是阮邀请要来顾阿嬷，伊佫无拍算伊人共苦。这个言下之意是讲，安尼是毋是互伊转去安尼吼？咱换一个较紧。啊，就开始咧伤脑筋。我会感觉讲安尼，因为阮3姊妹啊，一个小弟吼，大家可能爱轮流来顾阿嬷陪阿嬷。啊，虽然阿嬷迄阵还佫真健康吼，是安尼出钱较无问题。结果第2摆，阮爸爸敲电话来吼，阮爸爸甲我敲讲，喂，连牧师吼，我爸爸若叫连牧师，我知影有代志吼。医生讲吼，实在是无拍算，伊妇科方面的癌吼。但是即个部分，若伫咱台湾医吼，应该无啥物问题啦吼，互伊开刀啊休1个月就好。但是若互伊倒去个国家吼，可能吼废去啊。伊讲人命1条吼，人命1条，互伊开刀啦。阮爸爸电话你讲人命1条的时阵吼，我电话那轰一声，我想讲，敢若叫上帝安尼弹一个吼。因为伫阮的兄弟姊妹内底，阮拢有一丝啊0.001秒是讲，会转去换一个，咱较袂麻烦。但是阮爸爸你甲我讲，人命1条时，砰一声吼，敢若叫上帝弹去。伫咱人的家己的家族的迄款的方便的一款想法内面，其实阮的确一开始有0.001秒的想法，送他回去换一个较紧。但是当医生安尼讲的时阵，提醒我的家族，我敢若有一丝我无方便吼，互伊去开刀，休困1个月，阮兄弟姊妹轮流，然后伊会通搁转来，吼陪阮阿嬷，一直到伊3年满，伊才通转去。即个过程互我一个反省吼，有当时咱看家己有赢过其他的人性命要紧，家己的方便超过别人。性命会要紧，一个真好，上帝互阮的家族有一个性命功课学习。第2项，我要来和咱做阵来分享的是，主耶稣要爱伊的学生，针对伊边的学生来学习真正永活的道理是啥物？要进行一个有意义的道理的学习。这个道理是要通过人认真的操作。有对话的一个真理的超吹，即款的学习。圣经的真理是啥物？对即个教律法的先生，即个犹太人来讲，其实伊较早拢学过，伊嘛背了真熟。但是主耶稣要教示的是，真理是超外的听，真理是知识，是咱学习应该爱背、应该爱了解的一个知识。但是搁较要紧，你着真心、真性、真力、真意听出你的是上帝，搁着听厝边亲像家己，即个听是上帝听。上帝毋是刑法，上帝毋是律法，上帝是超越律法。上帝的律法是迄个总拳头是听，这无简单。因为对于教律法的先生来讲，伊从细汉就会晓背，会晓知。的知识，但是耶稣爱伊搁较深来明白信仰的核心，上帝是听，因为上帝先听咱，所以得到咱会通互相相听。上帝伊为着要互世间人会通认捌伊的听，伊差遣伊的独生囝，因为世间人原罪，袂通捌伊的听，咱亏欠上帝的听。所以，信仰的核心，第1项是上帝听，第2项人爱认罪，是上帝面前。伊差遣伊的囝来到咱世间人的中间，互咱会通过信来认捌主耶稣。主耶稣第3天对死人中搁活，带来新的活命甲快乐。当咱人愿意认罪悔改，咱会通得到上帝来接纳咱，称做上帝。第5项，当咱信了后，咱爱伫信的内面往前走。咱
咱咧伫主的疼痛内面，伫基督的内面，中台成立，爱成熟，所以是爱成熟，毋是停留伫迄个神的初初的阶段。最后第六项，咱爱勇气行即条要成神的道理，即条路是需要勇气的，是需要拍拼，是需要往前走。即个教儒学的先生，伊讲安尼像是我的厝边，伊敢若亲像要考耶稣，第一个考试题考无过，耶稣甲伊回问，反倒转来甲问，所以即摆考耶稣讲，安尼像是我的厝边。伫犹太人的眼中，撒玛利亚人毋是因的厝边，因为因受家己族群的限制，伫即个族群即款的互相，因为历史、政治、族群互相的歧视，因无法度接受。撒玛利亚人伊是混血儿，是犹太人甲外邦人混血。即款伫因的眼中，毋是纯全的犹太人。偏偏主耶稣讲即个好的撒玛利亚人即个故事，来甲伊回答。亲爱兄弟姊妹，即个好的撒玛利亚人即段经文吼，毋知你捌读过无？我相信咱中间真侪人读过吼。咱来小算看觅，人讲举手有益，身体健康嘛吼。你捌读过即段经文？你小初步想看觅啊？超过20遍、30遍吼，超过20遍，至少超过20遍的人请举手。有吼，好，感谢主。可能无遐济啦吼，超10遍至20遍的人请举手。即段圣经在今仔日咱读的即段，有吼，感谢主。可能嘛无遐济啦吼，超5遍吼。咱今仔读的路加10章即段圣经在吼，伊讲即个好的撒玛利亚人，差不多5遍至10遍的人请举手。较济啊，较济，好谢。敢若嘛无遐济啦吼，3遍左右啦吼，3遍至5遍的人来请举手。好，谢谢。可能今仔初才读的吼，印象无介深啦，可能今仔才读的也是1、2遍尔吼，请举手，嘛是有吼。请问你拄仔拢无举手的人举手。安尼意思是超过30遍，吼。即段经文真侪人捌读过，甚至我做囡仔想捌演，要演迄个好的撒玛利亚，我捌演迄个福光刀拍的迄个拍到半小时。我细汉想讲，这个利未人甲这个祭司到底是怎么回事？是安怎？因无爱实践上帝甲是去疼人，伊就对边仔过，看到迄个互拍的人，伊对边仔过。我拄则你讲吼，这个校园事工，咱开始推动，总会有做教材，有做教材，互人会通摕到教材，通过训练，去到国民学校，来教这个生命教育。性命教育咱就讲唱诗歌，甲讲故事，这对咱的教会真侪人拢真熟。去到学校，咱真歹直接讲，你爱来信耶稣吼。讲上帝是疼吼，有诶教会有限制吼，足趣味诶。一届囡仔安尼讲吼，细汉囡仔我去诶时阵受限制，所以咱咧讲上帝甲耶稣诶时阵，咱讲创造天地主宰，是讲创造主吼，创造主、造物主安尼讲。迄小朋友吼，到第2遍、第3遍，甲阮看，甲阮看，我知道，你们都是信耶稣的哈。这就是囡仔好处的所在，因为咱的心上吼有迄个芳芳信耶稣的味吼，咱有关怀，咱有笑容。当咱甲囡仔做阵的时阵，因就认出咱是信耶稣的。佫一个咧，一个囡仔伊写回应表吼，咱有做这个学生的回应，学生的回应内面有写伊家己的故事。因为咱其中有一课吼，叫做苦，苦就是那个。很苦吼，虽然咱就咱就讲艰苦的苦吼，很苦，艰苦很苦，是安怎苦吼？就举一个例讲，即个有一丛树仔吼，这树仔吼，有当时人甲
伤害伊吼，举一支斧头吼，斧头安尼甲砍落去，会着伤吼。但是呢，树仔若着伤过的所在呢，伊会复合，伊会复原吼，伊会迄个空喙会拔起来。上帝大自然的创造就是遮奇妙，毋但会较拔起来吼，佫会较粗啦吼，电倒较勇。所以咱知影掠乌头错柴的人吼，袂去错迄个有肉的所在，也是迄个健脾的所在，因为迄个所在较健。所以用迄个故事去勉励囡仔讲，有当时咱的人生中咱会拄着艰苦，生命的历程中咱艰苦。颠倒会互人较勇，所以呢，小朋友，咱爱坚强，吼艰苦，但是很苦，咱爱坚强。这个囡仔先回应表的成功吼，老师谢谢你告诉我这个故事吼，不然我本来想要去自杀。迄囡仔讲我生活足艰苦，我爸爸安怎，我妈妈安怎，伊的家庭无法度有正常的供应。伊讲我本来要去自杀。但是因为老师讲艰苦吼很苦，我要做一个很酷的小孩。虽然艰苦，但是我要坚强。迄老师伫分享这个代志时吼，伊讲伊行到去家务盆竟然去祈祷吼，伊无打算这个生命教育的课程会通挽回一个囡仔迄款艰苦的事情。这个教育法的先生，伊问一个大哉问这个问题，这个。厝边到底是啥？咱吼爱做咱身躯边，咱教会即个社区，咱的厝边会好的即个撒玛利亚人。生命教育会通互咱即个机会，所以我即八天伫总会去到逐所在中区会，拢要邀请咱的兄弟来勇敢行出来，勇敢行出来。当你愿意讲故事甲唱诗歌的时阵。你就是诚做耶稣的学生，互人会通去看到，伫咱的中间有上帝听。咱伫即个信仰教育的即个课程的训练中间，特别因为咱我拄则有讲，毋但基督教、天主教，甚至是佛教，真侪政府的教育单位做袂到，伊邀请咱宗教团体做阵来教信仰教育。所以安尼，咱搁较会需要拍拼吼，因为咱伫台湾5%、1%的基督徒，你坐捷运的时候，内底100个人内底可能无够5个，也是8个是基督徒。咱要安怎分享咱的生命、信仰生命？要安怎分享咱基督教的信仰生命？所以当阮遮个做生命教育的团体，大家有当时做阵开会，有共同的一个。经历讲或者啥叫信仰教育，因为咱甲佛教有当时咱咧讲生命的时候，咱的迄个体会，总是爱有一个共同的议题。咱讲头一项是为什么爱活着？为什么？Why？ 因为青年人，特别是即摆年龄会降低哦国小5年、6年的囡仔，伊拄着艰苦的时候，伊就咧问：我干嘛活着？我不要活啊！第二个。咱着爱安怎活才是对的吼？这是 what， 什么款的生命是水的，是好。第三项，那安尼要安怎将我知影的迄个好，甲活出来？这就是这世甲入面人的问题。因捌上帝，因知影上帝是疼，但是伊毋知影要安怎将上帝的疼甲活出来。但是这个甲有法的先生，因问的即个问题，撒玛利亚人伊甲活出来，伊知影上帝是啥，但是伊愿意对遐过的时阵，伊停留落来，愿意去看迄个着伤的人。信仰教育是伫讲，你知你有迄个知识，而且你愿意去行，知跟行爱调和吼，知明白甲行动。爱正做一体。当你引带人来信主的时阵，你知这个道理是好，而且你嘛知要安怎过基督徒的生活是对的。但是头一项甲第二项拢是知，这是知识的知。
第三项，你爱将上帝是疼，迄个知，甲安怎伫日常生活会疼的行动。第二个知，爱伫你的生活中做一个道德的选择。所以第三项，咱要来讲，当咱知上帝疼我，当我知爱安怎活出来，才是上帝所欢喜的生活准则。第三项，你爱行动，你爱选择，你爱做一个你有知行动愿意做选择，而且迄个选择是照上帝的意思去行。细汉的时阵，我袂通体会利未人甲扎卡这是这两个人是伫圣殿服侍上帝。真有可能因为因守律法，当因若去绑着老岁的人，可能会将伊家己拍拉撒。拍拉撒，伊就袂通去圣殿来敬拜上帝。我搁讲一个我家己拄着的例。我教主日学吼，虽然我伫总会服侍定定四界走，但是我当时伫一个教会有一个半冬，还是一冬，含遮主日学学生做伙。囡仔一箍嘴，我大概主日学教煞就会做小班分班的即个生活分享。有一摆我教约瑟，约瑟伊虽然互你的兄宝贝，但是伊去到一个所在，类似管家即款的服侍。一工主人无伫，伊的女主人引诱伊就管。伊讲，要紧啊，就是讲袂使，我袂使得罪上帝，袂使得罪我的主人。伊讲无人知啊，讲哪有可能的我做啥物上帝拢知，诚实甲正直，所以我就甲囡仔教育讲，咱爱知影，无论咱知，咱做上帝拢知。结果我坐公车转去厝诶，我前夫拄我迄天享用就无早钱，嘛袂记你讲前夫无早迄个零钱无够，我就伸手伫我的背包内底摸一个1箍，搁摸一个10箍，紧诶，钱包搁找哎哟，一张100箍当然要囥偌济搁来，搁1箍，搁1箍，搁1箍，安尼偌济？114箍。我脑袋闪过0.001秒，我想讲安尼来甲囥偌济？搁摸较紧诶，搁摸搁摸了一个10箍。即摆想讲要囥偌济？你叫我看我囥偌济？我真的想过，我放0.001秒的14箍，下一次再还他就好了，下次放16。所以我最后放多少？放20，多谢恁信不是？第二礼拜下一个礼拜，搁落一礼拜，我就甲我主日学生分享，我讲老师今礼拜安尼，结果你们猜我放多少？有的小朋友20块啊，我说谢谢你们信任老师。有个小孩子老公老师你好笨你怎么不会拿一个10块去跟旁边的人换5块？这题外话，但是我和囡仔互相的互动内面，就是要互因知影讲，连我嘛有一款知袂使讲袂知，行为爱正直，但是我嘛安尼闪过一点选择上的一种逃避我要相比这个时阵我无诚实，但是我要用下一次的10箍来弥补。亲爱兄弟姊妹，咱知真侪上帝教示，但是咱有当时要做0.0001秒的选择的时阵，咱会选唔对。耶稣伫这个所在，互教路的先生知，你爱选择的是你爱有听的行动。最后，我要举一个例，伫这个几啊年前，我捌去上一个课，牧师甲中级真侪人。千几个人上课，因为这是一个超快牌的活动，就是咱捌出一本册叫做《直奔标杆》，一个牧师伊伫美国，伊的教会对零开始，后来有法度分析教会，7000人去做礼拜。伊讲，阮上课上2天上2天，大家拢要知影这个牧师，伊到底有啥物秘诀，互一间教会会用成长甲遮尔
遮尔厉害吼，遮尔有 power 安尼。所以咧，伊的父母啦，伊的同学啊，会开始演讲啦，阮就一直记笔记。有的演讲嘛是伊家己讲，一直到最后一节课，伊做伊家己生命分享见证。伊讲着伊家己的爸爸是一个宣教师，即个爸爸伫非洲南美洲设立教会，可能30-40间教会。伊的爸爸伫伊来进前无偌久过身。伊讲着伊家己的爸爸，伊每一摆，伊艰苦了后，人来甲看吼，伊爸爸拢会为着人祈祷。祈祷的时阵呢，拢会讲一句话：为耶稣基督夺得一个灵魂，为着耶稣基督加得到一个灵魂。伊讲伊的爸爸迄阵开始还阁流有清醒，渐渐连家己的囝孙仔都无啥会认，但是每一遍祈祷，拢会讲爱为着耶稣基督加得到一个灵魂。当牧师讲到遮时阵，伊家己跟伊的目好啊，因为爸爸拄过身。伊讲亲爱的兄弟姊妹，牧师我无法度互恁搁较济的啥物会宣告的秘诀，但是我要甲你讲，我的老爸互我的同伙，就是一直勉励，一直到伊人无清醒，伊嘛是讲要为耶稣基督夺得一个灵魂，都为着耶稣基督加得到伊的灵魂。这是伊生命中伊的老爸同伙互伊的教育。为着耶稣基督加得到伊的灵魂，伊讲伫伊的生命中，听甲行动。即个牧师伊讲到遮的时阵，阮全场的中职牧师，大家真主动。迄阵聊聊有人甲牧师共款，有人去七目屎，牧师就邀请所有人围落来祈祷。其实有足侪真好的教会成长的策略。但是爱有听甲行动，所以迄个牧师邀请全场的牧师甲即个中职跪落来祈祷。对我来讲，可能我爱转去看笔记，我才知影我迄阵记偌济教会成长的策略。但是迄个牧师最后迄句，也爱为着耶稣基督加得到一个灵魂，迄款的听甲行动，永远伫我的心中。请咱同心合来祈祷。疼痛阮的主，阮的上帝，阮满心感谢你，感谢你的大疼痛，伫阮教会，伫阮兄弟，侪人早就认捌你，感谢你的疼伫阮的心上，久久来吸引阮，来影响阮，来照顾阮。主，阮感谢你的怜悯，因为你对迄个教育法的先生，你有差遣。主耶稣，你家己诚做伊同好的老师，来甲伊教是讲对，你安尼行，就会得到永远的看命。对，你安尼做，你照安尼去行。主啊，怜悯阮，阮有侪人，阮真早就捌你，愿你帮助阮，愿知你的活命伫阮的内面，诚做阮的快乐甲帮助。圣神做工，互阮南口教会伫即个社区的徛起。会通诚做光景，互阮领受你的疼，阮也愿意分享你的疼，照你的话去行。阮会感恩、恳求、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来求。